后来甲镜头刷登来台湾，来看这个铁道局计划今仔日透早要来拆除台南铁路地下化最后一栋的拆迁户，也就是自救会会长陈志晓的徛家。现场有上百个民众来声援，为透早6点，警察甲民众就开始来对立，经1点外钟。伊90外岁这个老母亲目屎是一直流，铁道局最后宣布取消，另工再过来拆。但是陈志晓欢喜袂起来，伊讲今仔日无拆，明仔载后日也是会过来。伊即摆上惊是，这个铁道局会常常突然间走来甲拆厝。进行强制拆除。铁路局人员念公文，抗议声不断，拆除的命令特别执行。你们是违法的啦！批评政府违法，超过100位反南铁同意自救会集结拒绝拆除户，离自救会会长住的所在。不想放弃这个家，9年来大家的支持，努力帮我们挡住了。打铁工业就是烦恼讲会引起冲突，警方组织伫青年路铁路边，立下守候待命。陈教授，麻烦您出来跟我们沟通一下。铁路局人员替大社公公布，释出善意，希望沟通，但是双方坚持。话口和持续静坐，经过100分钟的坚持，铁路局宣布讲暂时未拆除。就算他今天取消，我心里面没有什么快乐或者是兴奋，因为强拆令会一直持续下去。他们今天不来拆，明天可能他们也会来拆。要改到当时才会执行拆除，铁路局讲要和市政府协调，拒绝拆除户讲要坚持到底，维护因的权益，这和社市的发展变成是两难的问题。